Hello， 我是那个大叔，欢迎再次回到我的游戏频道。没有错，这一次又是使用高精灵啦。他的新单位真的都想玩玩看呐，多玩几下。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，开始介绍吧。这个是造价高达3000块的海洋巨龙，它有着近战破甲以及反大的能力。所以呢，这次对手是蜥蜴人，我就想说来试试看好不好用。那这边呢，既然对手是蜥蜴人呢，这种破甲兵一定要带的啊，基本上就是带好带满的意思啊。不过这边有一队比较特别的是卡伦迪连号兵团，是精英版本，它的精英版本也比查瑞斯的白狮还便宜。但是相对性的护甲就差了非常多，不是差了1倍啊，差了非常的多。那这一队长毛兵呢，是钱没有算好，所以就出了一队长毛兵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我带的领主自然也是白狮啊，这个重甲破甲，主要就是看上这个领主这2点。那后面呢，放了一队英雄法师生命系，主要呢是带了像这几个大地之血、荆棘护盾以及石化之躯来辅助我们的单体巨兽。毕竟它可是非常贵的，高达3000块的，算是高精灵目前的巨兽来讲是最贵的单位。我们来看一下蜥蜴人这边的配兵，首先呢，看到这个凶蛮冷蜥，它是重甲。我们看一下，它身上没有骑手哦，因为这个是非常便宜的单位，在蜥蜴人来讲算是非常便宜的骑兵了。那我们这边就顺着过去哦。这边蜥蜴人长毛兵就是中规中矩的长毛兵，就这样子。灵犀大队。这个就稍稍的比较更好的盾吗？其实我觉得好像也没有，反正就是长毛兵有反大，然后这个呢就是没有反大，一样是电挡物就对了。我记得灵犀大队更便宜才对。好，灵犀善兵，这是我最讨厌的单位之一啊，主要是有这种移动射击，有移动射击的单位我都蛮讨厌的。那这边呢，还有一队蜥蜴人战士，就是比较好一点的单位，毕竟他的武器威力高达52，也算是有输出能力啊。这边呢，看到了巨兽啦，灵犀首领，他这边的射程是115，其实蜥蜴人最远的好像是这一只吧，这个盔甲龙太阳引擎。240，我印象中240在蜥蜴人这个派系里面算是非常远的了，数1数2的。那零星首领骑乘这只三角龙就还好啦。然后我们这边看一下，他这边躲起来了，没有看到，太小只了。他的领主宏观灵犀，他是一个重甲，也是有破甲能力的单位。不过在这些单体巨兽旁边来讲，它真的很不起眼，很容易就没看到。好，我们这边有看到它的输出单位之一啦，这个刺刀狩猎杀团，它的攻击能力真的很可怕，远程威力高达了98。那之前有用过它的精英版本啊，喷火球的那一个，非常的可怕。那这边呢，蜥蜴人长毛兵精英版本，看到拿长毛的就知道，尽量也是不要用骑兵去冲它啦，用骑兵去撞它，自己也不是很好受。它有抵御冲锋，然后又有反大，而且它又是重甲加盾牌，那这个盾牌也是不错啊。然后最后这边他们的队伍很后面就是这个克洛西哥，这个步兵要打他真的很危险。他的护甲高达100，然后武器威力现在有加成状况下也是破100，非常的可怕。
这边最边边的这个角蜥，角蜥就跟刚刚的就差很多咯。第一个，它的护甲高达100，然后再来是它的武器威力高达60，就可以知道这家伙不是好惹的。而且它还有装一个盾牌，虽然说只有30%的格挡率，但是也是蛮强的。加减啊，好，正式开战了。那双方有远程的东西就可以先讲话啦。刚那一炮打下去，好像是看一下，没有事，那就是打在海洋巨龙身上。因为我知道海洋巨龙很容易被集火，所以先躲一下。他打不到海洋巨龙，就先打那个白狮。其实打白狮没有关系。哇，这个冲锋，这个就是没有抵御冲锋的状况下，就是发生这种事。一个冲锋下去，然后再稍微围一下，这一队就快废了。没办法，因为我重点都在破甲，我没有在那个没有抵御冲锋。好，这边正面全面交战了。好，对方领主不知不觉也偷偷的摸过来哦。不过没有关系，我这边有非常巨大的巨兽，我可以追着他打。哦，我们看一下，他咬这一口伤害其实蛮多的哦。刚刚那个冲锋下去，对方的领主可是有算是重伤哦。再继续咬一下，哇，他的血量已经很不健康了，低于50%了。完了完了，这个领主再一下，这个领主也差不多快没了，只剩下25%的血量，然后就白旗绕跑了。这时候我还是持续放法术在他身上哦，尽可能的去保护住这一只巨兽。这只巨兽可是我的输出主力啊。不过他很可惜，就是真的他的反步兵能力真的很差。刚刚拍那一下，伤害我觉得不是很好。还有回来了，毕竟刚刚那个法师追没有把他追跑，再压这一下，你看领主哦，领主的士气有一下就撑不住了哦，而且他这个扣血量，他的反弹能力真的很好。然后这时候我就准备要拉法师去追他，把他追出去。这边放慢速度一下，像这种举白旗的单位，你如果有多余的手速的话，要用这种骑兵单位或者是空军单位，反正速度越快越好。你不用在乎攻击力，哪怕你是拿阴身女妖都可以去追他，因为他只要被追逐的时候，他很难再回归到战场。这是像是一个小细节。然后这时候我觉得我家的巨兽应该暂时不用受到保护，所以我就拿法师去追他，尽可能先把他追出去。只要领主不在场上，对于他们的士气打击很大。好，我们继续回来。然后对面的还有一支英雄单位灵犀首领哦，他也是控制一只巨兽。然后我这边呢，在攻击对方的那个盔甲龙太阳引擎，这边在做围剿。其实他应该把太阳引擎往后拉。盔甲龙其实算他的炮兵才对，他不用这么早就去跟人家漏跑。好，这时候对方抓到一个空档喽，看一下这个角蜥，他抓到一个空档，应该会去，没有，他是做背冲，他是绕了一下，然后背冲插队式的白狮。其实他可以考虑去撞那个阿瓦隆姐妹，毕竟阿瓦隆姐妹这个输出是有目共睹的那个很可怕的。然后我这边在非常用力的去抓对方的英雄单位，因为他也是巨兽，我也是巨兽，想说去抓对方，结果不知道什么，因为一棵树输了。那时候我应该是点了，然后就没有去管理它，然后结果因为一棵树，应该是吧？你看，好，没想到竟然被一棵树给卡住了。没关系，我们回归到这边的战场。
阿网红姐妹呢就没有来理我，输出的很开心啊。这边在持续的疯狂的针对对方的任何单位在做输出啊。其实他刚刚侥幸应该优先考虑去把阿网红姐妹 King 抓掉。那对方前线其实基本上都崩溃了，我方这边都是破甲单位，砍他们其实轻而易举啊。我们看一下被卡住的到底有没有挣脱呢？有啊，最后还是离开了，最后还是有挣脱。不过对方也无力回天了，大家都不在了，士气根本承受不住。我们来看一下损失的这个单位数量，其实算还可以啊。而且对方其实数量比我少，等于说对方的比我方精英。那我们这边稍微看一下，杨巨龙基本上击杀的数量没有到很多，击杀模组没有很多，很意外的这一队竟然击杀掉那么多，我觉得蛮意外，竟然会比阿王姐妹还多。因为阿王姐妹其实输出应该很高才对，结果她竟然也有造成伤害，也是有破5000，跟阿王姐妹一样，都是上5000的，都是非常可观。那相反的这个比较少，可能我这只巨兽中间打了太多步兵单位，所以造成伤害少很多啦。那一刚开始抓对方领主的时候，打得多开心啊！真的，他拍的一些单位拍得很开心，所以大概知道这只要怎么使用了。这只它主要针对就是像是骑马的这种单位，它拍下去非常有可能就是都会重创啊。然后像这种怪物步兵应该就还好，我觉得我个人猜测，它这只可能是要针对对方的那种骑兵单位，可能像是凶蛮冷息或者是角息这种东西的吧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的所有影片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帮我点赞并且分享出去。我是那个大叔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